我每次啊都希望客户坐在我的对面，因为我每次都会反着画那个透视感给客户看。那如果这样的话，我就不用每次都一直在转图，然后你就可以很明显的就在你那个方向呢，你就可以看得到你整个空间被我展开的一个视觉概念。所以呢，你看啊，我这里，我现在跟您说，这里我要一个铁件的一个厨房门，那我有不同的玻璃的表现，所以呢，你可以现在可以发现，我画的图都是你的方向。对耶，因为一般来说，通常都是设计师画完，然后翻过来给我看。可是你是完全就是可以立即的告诉屋主说现在是什么样的状况。对，那包含在我们在规划的时候，比如说我跟客户说啊，比如说他会有一些疑惑说啊，我大概厨房门会是多少？那我会告诉他，哎，厨房门有90公分。那这是我们的门片，房门门片，门片的部分我希望它是贴木皮。哎，你连字都可以反着写哦。对，我可以告诉你，我们的门是在90公分的左右。你是外星人吗？为什么？不晓得，我就是已经行之很多年，就是大概这一二十年以来，我一直都是用这样的方式在跟客户在谈图。找你的屋主大部分都是回头客，对不对？因为他们真的是很习惯，也很放心把屋子交给你。那所以今天的屋主也是回头客吗？是。那他们今天要的是什么样的风格呢？其实这说起来比较奇怪一点，比较有趣一点，因为之前他的房子是我9年前帮他就是规划设计的，那时候他们的房子有100多平，还是坐落在桃园有知名度的一个建设公司的房子，是100多平。那他这次是因为他的小孩子，我当初在做的时候呢，他的小孩子还都很小，他的女儿是小学5年级，现在都大2了。哇，那因为后来儿子也毕业了，现在儿子也在台北上班，可能就是为了让儿子可以比较方便一点，所以他们就在台北买了这个房子。因为当初他们强调是说，哎，他们希望这次的风格可以比较不一样。那因为可能大家现在都在谈时尚，然后就说，哎 ，Sally， 我这次想要时尚感一点。那我说好，那我们就走比较时尚度的味道。那我比较认为就是说，其实时尚还是可以有点温度。所以我那时候的想法就是说，哎，我帮你会比较创造出一些，我可能就是利用比较不同的建材，但是我希望我们可以创造出是真的具有温度感的一个住宅。屋主一家四口从大坪数搬到金华区的中小坪数，除了收纳问题必须解决之外，30多年老屋的格局问题也是今天的一大重点哦。这房子比较特别，因为它已经有30年的屋龄了。对，那以前老房子呢，就比较不会考虑到有玄关的那种规划。对，那因为当初呢，其实我就比较喜欢，就是说房子有一个玄关的感觉。因为就是这样进来的时候，你还可以转换一下心境，或者说像客人来的时候啊，换穿鞋子也比较不会那么的尴尬。没错，对。那因为屋主呢，他也有找了几个其他的设计师。就是做比较跟规划，那时候我跟他说，我觉得希望有一个玄关的一个规划出来，那他就是很担心，因为毕竟他以前住的是100多平的房子，那这次呢就是只有大概50平，那实际上实际的里面面积也不过就是30出，所以那时候他就很担心，那我是跟他说你不要担心，因为我可以把你的玄关做得比较通透感一点，至少他对空间的挤压度就不会有太强烈的那种压迫感。所以你可以发现，我就是利用了玻璃的感觉，去把它创造出来。那他希望就是说，进来的时候他还是可以，出门的时候还可以照一下镜子，整容一下。所以呢，我就在那个地方帮他放了一个镜子。可是这是我比较突破一般的那种传统式，就是说整面镜子的一个整容镜。对，我觉得这个镜子好可爱，我很喜欢这个镜子。对。那我觉得可以有设计感一点。对。然后你就觉得说，可是这样一个圈圈一个圈圈。出去照镜子很容易吗？其实你等一下可以试看看，因为我把最大的那个圆圈的镜是在我们的一个脸部的一个视觉，所以他在整他的脸部的时候是没有问题的。你有点距离的时候，其实你全身都看得到。其实呢，我真的是觉得把房子交给你，听你的就对了。难怪回头客这么多，对不对？大家都很放心。那么这一次呢，在整个空间里面呢 ，Sally 还是有用了一些比较特别的材质，对不对？有，还有我们在其实我们在整个规划里面呢、其实业主最在意的就是储物量。那储物量的部分就比较有趣，是因为我就是刚刚提到，他以前是住100多平。对。那其实以前我帮他柜子做了非常多。因为我一直都说我是一个生活实践家，没错。因为我觉得住家你要整齐，然后你要把你原本规划出来的那种美感可以维持住的话，其实
混乱是一件非常非常需要注意的事情，所以收纳就很重要。嗯，所以呢，我其实这次也帮他规划了非常非常多的一个柜子，因为这次我把柜子的概念做的比较像是主墙的设计，所以我希望柜子呢能够有石材的质感。哦，但是因为石材啊，当然现在有薄板，对，可是我觉得那还是过于偏重。嗯，那有时候呢久了可能就是说在五金后纽上面的承重力会比较差一些。哦，所以呢我这次就用了一些比较天然的。当初啊我选的这一块天然石材薄片啊，其实它的厚度大概只有壁布的厚度了。好，哦，这么薄哦。是，其实呢关于这边特殊材料这个事情，刚才 Sally 有给我讲个小故事，就是说送来之后呢，其实师傅有看到就觉得好像效果不如预期，但是 Sally 跟他讲说没关系，你就贴吧，我加铁件之后一定完全没问题。就贴完之后师傅也吓到啧啧称奇，想说哦 Sally 就搞耶，真的是很厉害，对，整个把质感都做出来了。对，那天来上铁件的时候，嗯，我就整个就心花怒放了，我觉得整个的时尚感啊跟温度都出来了，而且整个精致度也有提出来了，对不对？那刚才你有讲到嘛，说之前原屋主他们是住100多坪的房子，那现在只有50坪，所以收纳当然很重要，而且据说他们很爱打高尔夫球。那刚才你有讲到说整面都是收纳，你真的把东西都藏在里面吗？对，其实整个都全部都是柜子，因为当初我在规划他们桃园那个房子的时候，其实他们很在意就是高尔夫球，因为其实高尔夫球，因为他们家有3套高尔夫球，哇，对，两个人打，真的有3套。可是呢，我觉得很多人他们就是对高尔夫球具该放哪儿，其实会是一个很大的困扰。对，那有些人就说啊，我放车上，可是偏偏他有好几台车，他不可能每次为了要开这一台，然后换来换去，所以呢，他觉得他还是喜欢高尔夫球具放在家里。嗯，所以当初我们在规划桃园的时候，那高尔夫球具的位置我们就量了下它的高度，然后它需要的体积量有多少，所以这次我就把它规划在那个位置上，所以其实那里就不很明显的就是有一个柜子的存在。对啊，因为你刚说一整面都是收纳柜，我也吓了一跳。 对不对？除了这边之外，其实刚才Sally想说这边也都是收纳。对， 这边也都全部都是收纳。哦，对，那因为当初他们有找风水老师来看，因为他们以后还是预期要有一些祖先牌位要放。嗯，所以呢那时候我们是风水老师是希望他们可以朝这个方向，所以是放在这个地方。嗯，那其实很好玩的是，我原本的计划是在正中间。哦，对，但是因为刚好中间刚好有那个电表箱跟落电箱都集合在那个地方，所以我就把它偏边。嗯，因为他们主要是只有祖先的牌位，所以我认为它不用过大。嗯，那当然在尺寸上面我们也很在意的去注意到阴宅的一些尺寸，文公尺上面的一些红字。哦，连这个也有注意到。有它的高度，嗯，宽度深度我都有计算到，包含它的落地高度都一样。嗯，所以这边一整面转过去像那个斜角也是收纳。是，然后因为一般来说他们会是一个角，一个90度直角或者一个圆弧的角度，可是因为我个人比较不喜欢圆弧感，因为在时尚度里面我觉得圆弧感它可以表现出来的效果也比较没有那么好。嗯，那我又希望说在那里的感觉可以宽阔一点，所以我做了一个斜角度，那包含那个斜角度也有一个门片也有收纳。真的是 Sally 不愧是一个生活实践家，因为平常的经验真的很丰富，所以可以融入到屋主的住家当中，难怪屋主他们都对你超放心的。是，我们现在来到了餐厅，其实里面的元素还是从客厅里面衍生过来的。对，我一直都很强调啊，就是说我不喜欢有添加太多的元素，因为这样会比较混乱一点，然后耐看度也会比较容易降低，所以我把它整个建材啊就一直延续到这边，包含到我们的书房。嗯，可是你会觉得比较特别的是在那面墙上啊，我把铁件改成黑玻，而且我有做旁边的磨光，然后有一些折射点，因为我觉得啊，铁件的部分有时候会比较消光，它的那种折射度比较没有，那我就希望这个空间它可以稍微再亮一点。我懂了，因为黑镜它其实还是有反射放大的效果，对，所以感觉上会比较宽阔的， 对不对？对。而且我发现其实你的餐厅的尺度是不大的，但是感觉上在这边又蛮宽阔的，所以你是不是有用了什么特殊的手法？后花你可以想象吗？大概实际30几坪的房子，哦，你觉得它的餐厅其实我觉得是比例上是非常大，是大的耶。因为其实呢这里有一只鸟，
哦，对。那一般呢，我觉得大家的概念呢，餐厅的空间大概就是这个区块，因为那里会是一个走道，对，可能进出到书房、进出到卧室、进出到厕所的一个走道在那里。那我一直都比较希望就是说，在于我们动线上的规划，如果在允许上，还有它的动线上没有太大的阻碍，我其实很喜欢把很多的空间能够尽量纳入在个别的空间里面来扩充它的那种视觉度，我是一般是喜欢这样做的。所以你会发现我的天花板就比较特别一点，所以我在主灯的地方其实我是往下降的。看不出来，而且我发现你的这个餐桌的尺度其实还蛮大的哦。其实真的还蛮大。然后当时我的规划，其实我倾向于2米7×95公分。那因为业主当时我规划这么长的餐桌，他就觉得说有需要吗？又不相信了，对不对？对，质疑你。那我一直都觉得说，其实我常常强调，我有大空间，只要我是低视觉的家具，我就希望它的延伸度可以大一点的话，我就会尽量用大。其实它可以让我整个空间感变大。对，那当初我其实期望只是270，可是呢，后来业主呢，当然就是一开始有又要一个房子想要装潢，会有一些兴奋，所以他就造访了很多的家具行。我不骗你，他造访家具行之后，他就打电话来告诉我，有四家家具行就吐了我槽，他说你270的餐桌会不会太长？一般呢，如果你做到8人桌，不用到270。对对，然后呢，再来他说270×95的比例啊，太细长了，不适合。比例一定有问题。所以我客户就打电话，我跟他说：“你不要担心。我有把握。”是。结果后来，其实真正我这张餐桌是260×95。那你现在会觉得它的比例很怪吗？不会啊，我觉得很顺畅哎，对不对？对。那我不是因为比例说它10公分，而是我找不到那么大块的一整块的食材。这块食材是我找到最大的。2.6米，它很重哦，我贴了师傅很多钱哦，然后6个师傅，花了4个小时，从1楼走安全梯扛到11楼，四个小时，两个轮流休息，然后喘了一下气，就这样子扛了4个多小时才上来的。所以我觉得你的坚持是对的，对不 对？而且我很担心以后师傅会不会不敢接你电话，想说这次又要扛什么东西，有没有？不过我付费。不过成品是非常棒，而且非常漂亮，而且精致的，对不 对？那你刚刚讲说，像另外一边呢，它就是一个开放式的一个书房，对，整个感觉起来是非常的开阔，而且光线都进来了。对，因为物主他们啊，两位都是属于高科技的高阶主管，所以他们希望在阅读上面，或者说他们平常使用 notebook 的机会都非常的高。那只是比较特别一点，就是说在书房的部分呢，我们里面我们加了一个沙发，它是属于电动的。对，因为后来业主就是说，我就是刚刚有提到，当初我在规划他们家的时候，他女儿只有小5，可是现在已经是大学大二的一个女生，她虽然在国外求学，但是回她女儿就是寒暑假都会回来，所以又喜欢跟妈妈窝在一起。她说：“其实他们两个以前就很喜欢窝在那个沙发上，以前的那个规划的沙发上。”花你会发现呢、我们书房那里有一道墙是相片墙，我有发现，我觉得很温馨，很可爱。对，因为她其实我们之前啊，我也是帮她规划一个这样的一个相片墙啊，然后女主人就一直非常渴望说，她希望这次还是可以。所以在这右边呢是他们的书房，那左边我刚才有看了一下，其实你的这个厨房虽然不大，但是你做的很精致，是怎么做到的、其实本来厨房很小，真的哦？对，但是我把它挪到了一道墙，挪到了小孩子的那一个空间去，因为我觉得那一道墙对厨房帮助很大，对小孩子影响并不会那么的大，所以我把它挪过来了，所以我才有办法去造就一个这样精致的一个厨房。卓房呢，就是回归到女屋主的喜好，它是比较偏美式的氛围，对吧？对，其实因为他们之前是美式的设计嘛，然后那当初我们在沟通的时候是希望走时尚，可是我后来发现，其实你还是比较钟情于它原来的那种比较美式的设计感，所以，但是我这次把它做的也是比较时尚一点的美式风格。不一样的，对，所以我们就偏离掉原本比较美式风格的那种白喷的一个效果，所以我们特地挑了这个比较属于蓝灰色调的。这个颜色很美耶，我很喜欢哎。对，因为我觉得我常常讲，其实有些人说蓝色是 blue， 其实蓝色很多人后来事实上心理医生证明，就是它其实是一种疗愈跟助眠。
原来是这样哦，对，你对这个也有研究就对了，对不对？就刚好有看到报道。是，所以在里面一定会睡得非常好。那我刚才我看了一下，就说其实你的收纳也做得很棒哎，有两个特别的收纳，然后后方还有更衣间。对，嗯，因为一开始然后也就是很担心这房子太小，然后很难去规划出更衣间的空间，甚至我就是尽力啊。主要是床头那地方啊，其实我有做了一个隐藏的衣柜，那是给男主人用的。那因为那里有卡了很大的柱子，所以呢，我有一个，甚至它有一半的空间其实是有双层的一个挂衣量。所以后方的柜子就是一生一切，当你们片子盖起来的时候，你根本感受不出里面它的深浅度，对不 对？所以整个是非常一致性的。对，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儿子房，因为儿子他想说他很喜欢那种工业风的感觉，对，但是爸爸妈妈就觉得哦，你这好像太工业风了，不行。所以 Sally 呢，你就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呈现这个工业风。对啊，其实现在小孩子真的都很喜欢工业风。那当初他儿子在传达的时候，他父母就觉得说要吗？那我觉得他们大有他们自己的想法，我觉得没有什么不好的，只是我就跟他们沟通，就是说工业风，但是我们不要太过于，我们还是走一些比较平实一点的一个工业风的效果。对，那时候壁纸还没贴的时候，他儿子就觉得说这没有很工业风的感觉。后来壁纸贴上去之后，他妈妈说哦，原来这是工业风。那儿子也觉得说哎，就有达到他自己想要工业风的那样的氛围。所以其实今天一整集聊下来呢，我真的要告诉所有的屋主，你们不要再不相信 Sally 了好吗？她是一个非常有经验的一个设计师，不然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屋主回头客来找你？所以以后 Sally 说是什么就是什么，可以吗？谢谢。直率爽朗的 Sally 又再一次满足老客户的所托，透过她的设计经历和生活体验，让今天带有时尚感的空间变得温暖，也贴心地将旧家的照片墙融入在新家中，让最美好的回忆延续。想欣赏更多郭佩佩设计师的作品，请上幸福空间网站搜寻